终日两相思，为君憔悴尽，百花时。这是温庭筠《南歌子》里的诗句。我每天都在想你，从晨钟到暮鼓，姣好的面容日益消瘦憔悴，生命的花朵渐渐枯萎。生命是一场又一场的相遇和别离，是一次又一次的遗忘和开始。可总有些事一旦发生就留下印记，总有个人一旦来过就无法忘记。爱一个人，即使身心憔悴，也想和他在一起。终日两相思，为君憔悴尽，百花时。